百慕达，没有被污染的海洋，美丽的珊瑚礁，再加上中世纪以来的沉船宝藏，每年吸引大量游客到这儿潜水或探险。岛周围的50多个沉船地点为百慕达政府带来庞大的旅游收益。每一位游客到这地方潜水都会获颁发属于那艘船的潜水证书，而这批沉船当中竟然包括一艘中国船星达号。1996年6月，221尺长的中山货船星达号载着26个船员、83个中国人蛇从中国出发，目的地是美国的纽约。不过可惜，经过3个月的海上漂流，因为基建故障，在大西洋百慕达海域搁浅，被美国海岸防卫队拖到百慕达，最后在1997年5月15日被百慕达政府充公，拖出珊瑚礁炸沉。这艘中国船成为中国人的笑话，成为当地报章的头条，成为今天潜水人士探索的新对象。我们找到百慕达首相 Pamela Gordon 解释当天的行动。我们政府知道沉了这一艘船，会创造美丽的海洋环境，同时对于潜水客是一个新的卖点，而且时间久了，对生态系统也是一件美妙的事情，所以我们选择了沉了星达号。83个中国人蛇每人花了大概3万美元所买的希望全数长埋海底，全部人被遣返内地，留下的航海日志、船只蓝图、一切有关中国的文化，悲哀的成为当地人最喜爱的珍藏品。为什么它的颜色浅了很多啊？我想是因为它最初的气味我们洗了很多次了。这个东西你是怎么样获得的？这是我在船的机房找到的，现在这是我的公事包了。那时候我们一帮朋友都说拿些食物去给他们吃吧，我们那时候都开车去看他们，但是开车去到不获准见，当时很多传媒采访，电视所见他们都穿得很光鲜，其实他们在内地都挺富有，但他们都想出国，其实有钱在中国也不错，何必偷渡呢？在外国同样要挨。照我们看，在中国既然不愁生活，你何必要走呢？阿华你怎么看？很遗憾。28岁的方建华和31岁的龚一斌，广东开平人，分别在3年前和6年前踏足百慕达，同样经过同乡介绍，离乡别井来到百慕达赚钱。那个时候呢，我没有考虑，很快呢，我就答应了。为什么你这么快答应？你有没有想过这是什么地方？之前是不是知道百慕达是怎么样的？我只知道百慕达呢是一个小岛，也想不到这个小岛真的这么小。我最初以为它是高楼大厦了什么什么的，原来不是，房子很小又不漂亮，和我想象中差很远。你以前想象的百慕达有没有像什么地方呢？没有，我只以为它是花花世界，像美国的拉斯维加斯一样的繁荣，真的和我想象差得很远。抵达时给你怎样的印象？我当时说惨了，这几年怎么过怎么忍受，很闷的感觉嘛，看起来很不舒服的样子，初始2-3个星期很难过。你来之前有否听过百慕达？听是听说过，这里呢经常有飞机啊、轮船失事。但是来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害怕？没有，
完全没有害怕啊，因为我们中国人呢，全都喜欢到外国去，出国工作，这是很光荣的事。其他的人呢是想也想不到的，所以我们出国完全不会害怕，就算到非洲也不怕，因为我们去赚钱，怕什么呢？摄制队眼中的人间天堂百慕达，在阿华心目中竟然是人间地狱。目前百慕达华人人数不足50人，当中好像方建华那样来自内地的不足5人，其他的都是来自新加坡和马来西亚。华人大部分在当地3家由黑人所开的中餐馆做厨师。百慕达虽然小，不过阿华每天都要靠同宿舍的马来西亚朋友用摩托车载他上班下班。为什么不自己考车牌呢？我也想过。你会不会开车啊？会。那你为什么不去考牌啊？因为在这里考牌呢，全部也都要考英文，要写出来，这比较困难，但是我也想考。百慕达政府为了控制车辆的数目，汽车入口税相当高，一辆在香港卖10万块的日本房车，当地就卖3万美元。另外，政府还限制每一户只能买一辆汽车。而阿华说，如果以前餐馆的朋友还在百慕达，就会有更多人接送他。只是以前的朋友今天已经全都到美加去了，因为很多中国人只是当百慕达是踏脚石。我们现在去美加了，什么都不用，只要拿我们的工作证就可以了。你以前有没有打算去美加？没来到这里之前呢，是有这种想法。每一个中国人，我想也一样，都会这样想。但为什么最后不去呢？因为美国地方又大又乱。乱？又冷。你去过了？去过了。好像我们这些没有身份，那边只给你1000美金一个月，我在这里1星期就赚到了。百慕达对本地劳工保障严厉，所有职位空缺，除非本地人不会做，否则不能聘用外地人。而且法律规定，本地工人工作每星期不能超过48小时。所以拿锅铲炒中国菜，就好像是中国人在百慕达的指定工作。阿华现在每个小时赚7块多美元。因为劳工法律不保障外劳，老板不够人用，阿华就每天朝8晚12，一个星期做足7天，一个星期赚700多美元。虽然辛苦，但总比在国内一个月赚1000多块人民币强得多。这里空气不流通又热。热？很热啊，空气不流通。辛苦吗？差不多，算是辛苦了。其实这里很闷的，说真话，真的很闷。你不觉得像坐牢一样吗？没有，不会觉得像坐牢。因为你做工，人家给你工资嘛。但是钱换回来的从早到晚不停的工作，值得吗？值得。辛苦也值得。这是辛苦赚回来的血汗钱，看到这些钱，其实很高兴。至于更早经同乡介绍来到百慕达赚钱的龚义斌，他1994年4月到达百慕达，不过1996年他决定离开中国人所开的餐馆回中国去。今年7月他再次踏足百慕达，为什么他要走，为什么又再回来呢？背后是中国工人离乡赚钱的悲哀。我发誓，如果再有机会出国，我宁死也不替中国人工作。中国人压榨中国人，他说6年前请他来的同乡答应每个月用650美元雇佣他，并且承诺做满3年会帮忙他取得美加居留。不料同乡扣留他的护照之余还克扣工资。到了第4个月再出薪水，有没有给你足够的薪水啊？没有。给你多少？500美元。还是500美元？嗯。有没有向老板抗议啊？
抗议。来到这里，每个外劳都是一样，我能有什么话可说？据你所知，是不是只有你这样，还是其他同乡也一样？每一个同乡都一样，气得我想拿刀去砍他。砍谁啊？砍死那个老板。我们大家都是中国人，何必这样？阿斌这次再到百慕达，一心为了乡下的家赚钱。他认为百慕达不抽入息税是一个理想的赚钱天堂，早年攒不了钱，只怪自己有海外寿星阶级的通病。下了班有时候闷就搓麻将。下班很晚了还搓麻将？是啊。一般搓麻将搓到几点钟啊？有时候搓麻将搓到天亮，有时候一晚上会输掉1000到2000美元。那就攒不到钱了。赌博讲运气嘛，赌运气。哦。对于赌，阿华从不沾手，因为他要改善家里的生活。不过阿华很快就会脱离孤单，因为他家乡35岁的哥哥，经过他千方百计申请，很快就会来到百慕达来工作。为了这件事，阿华花了不少钱，银行户口只剩下3000多美元，但是中国人尽孝为家。一切都是值得的。会不会觉得自己为家庭做了很多事？总是为家庭做的事，他们开心我就开心，我觉得是值得。阿华，你和你哥哥分开多久了？三年了，3年零2个月。啊，现在就快见到他了，你心情怎么样？很开心，很紧张，很紧张。摄制队在拍摄方建华生活的期间，遇到方建华的哥哥方杰威来到百慕大工作。中国人很重兄弟情，阿华就是再艰难也破例向老板请了4个小时假，到机场接初来乍到的大哥。他还找了一个新加坡华人朋友帮忙做司机。不过原定6点整从伦敦到达的大哥，7点钟还没步出机场。阿华显然有点担心，心想大哥可能像自己当天那样不会填写入境表格。不会填呢，一般都排在最后的，因为不懂得问嘛。等到从伦敦来的乘客差不多全部离开了机场，我们终于在不远处见到一脸茫然阿华的35岁大哥方杰威。大哥，大哥，这么多行李。哎，怎么回事？他们是什么人？啊，全都是亚洲电视的人。啊，这位是 Johnny。是我最好的朋友，这是我大哥阿杰，全都是亚洲电视的人呢。我真的很惨，在伦敦的时候不知道哪里登机。伦敦南北2个机场。兄弟重逢，不过弟弟阿华当天晚上还要上班，要马上把大哥送回宿舍去。这对分开了3年多的兄弟俩，只能够在车上争取时间仔细看看对方，以及用家乡话了解家里的情况。啊，刚抵达的感觉怎么样？到的时候很紧张，出闸的时候不知道怎么样。那些百慕达的人全都说英文，我又不会说，觉得不知道怎么办。一看见弟弟感觉怎么样呢？感觉嘛，这么久没见，心情很挂念他。紧张，很紧张，舌头像打了结一样，差点说不出话来。到了，到了，这就是我们的新屋了。这行李怎么会有块红布呢？做个记号，不会认错。
因为我们国旗是红色的。这是你的日用衣服？对，日用衣服。这么多内裤啊！我和弟弟一人一半。一人一半，连内裤都带给弟弟啊，所以买这么多。你看多漂亮啊！是妹妹送给你的，也就是她姐姐送的。啊，很帅啊！很帅啊！除了日用衣服，弟弟阿华最高兴的是收到一些菜干、法菜，这些中国最地道的礼物。为什么带这么多做汤的材料？大哥，你说吧。我想带这么多，是因为他在外面没有菜吃，拿过来让他自己做汤喝。你到达之后呢，觉得这里的环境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比家里怎么样？比家里好。比家里还好啊。我家里有什么美啊？现在国家就美。过了两天的早上，摄制队到大哥阿威工作的餐馆找他。我们一下车就发现他已经在餐厅后面切洋葱。原来香港人漂泊海外工作，必定要争取时间赚钱，休息或是抽时间看看这个被誉为人间天堂的百慕达，在他们心目中都是奢侈品。未来的日子，餐厅宿舍就是阿威在百慕达生活的世界。你现在看百慕达感觉怎么样？也算很好。漂不漂亮？一般。跟你想象中有没有分别？跟我想象中差了一点点。啊，那你原来想这儿是怎么样的地方呢？我以为像香港一样。阿威现在走的就好像弟弟阿华当初所走的旧路，但在这一刹那，他说很不开心，很想念家乡的妻子。因为他刚刚从香港坐飞机到百慕达那天，他妻子在家乡生了个女儿。我到了香港，他才打电话给我，告诉我他生了一个女儿。听到这个消息想怎么样？想马上回去看看他们，可是那个时候回去办手续很烦，出境入境自己又不懂。为了7美元一个小时的工资，为了一天有15个小时的工作干，为了预计每个月能赚到超过20000块人民币的收入，阿威说就算很难过也不会后悔，因为在中国他根本找不到工作。为什么在国内找不到工作呢？因为广东很多外省人南下，那些外省人全部南下工作，哪里有空缺给我们做？我们不做的他们也做，自己当然没有办法。就算赚到钱，没有天伦之乐，你认为值得吗？赚到了钱才想，现在没有钱，在家吃饭什么都要钱，就算坐在家里还是要吃饭的。中国人为生活而漂泊，很多人都像阿威一样起初不习惯，而阿威只是希望工作能够使他别想那么多。比如说你现在有什么话想跟你的妻子和家里人说呢？想问候他们，他们在家生活怎么样？自从我走了之后。有什么想跟你刚出世的女儿说呢？想问她身体健康不健康，棒不棒，听话不听话。有没有定下什么时候回去？不清楚，赚到钱再说。其实你想赚多少钱啊？你的理想是什么？实际想赚多少钱？理想起码赚10多万美元。10几万美元？10几万美元。10几万美元足够你在国内干什么呢？盖个房子，做些小生意。看着离开家乡妻子送给自己的金项链，阿威希望能够再听到乡下妻子的声音。我很想你。一句既简单又直接的问候从地球的另一边家乡传来，再次触动这个中国游子的思乡情。
刚刚离开几天，当然想念家乡。你觉得多少时间才能习惯？可能要三个月。三个月，你相信自己能做到吗？不知道，看看自己会不会再想家。如果不想，那就不一样。过了三个月，想也要挨下去，没办法，希望能够把心收起来，努力几年，看看努力几年后想办法回去见他们。有没有问候你女儿的健康情况？有，她说很好。重多少？6斤半。百慕达不论在地理、人口、文化都和香港有天渊之别，可是在那里我们一样发现很多熟悉的香港公司的名字。摄制队还找到两个移居当地的香港人的故事。Eddie 17年前瞒着家人，瞒着女朋友，只身跑到百慕达，然后还两度跟当地人结婚，但最终都以离婚收场。我曾经试过两次婚姻失败，始终都想找回一个中国太太。朱宝黄一家四口实现了中国人安居乐业的梦想，买房子，买游艇，甚至愿意在这里入籍长居当地。下一集继续寻找他乡的故事。